一下这个款式的菜篮子包包，这个款式呢市场上也很常见，比较经典耐看的一个款式。刚好七夕节快到了，纠结送礼物的男同志们可以编一下这款包包送给女朋友们，包治百病。我觉得没有比亲手做一个包包送给对象更有意义的了。女同志们的话，直接艾特你们的男朋友吧，没有男朋友的就艾特你们的女朋友或者闺蜜。先准备90厘米长的15根带子，一排的摆在桌面上，一端用一本书压起来，这就是包包底部的竖条部分。再准备100厘米长的7根，用压一挑一的方式往这里加上去，这里呢就是包包底部横条的部分。来，挑一根，压一根，挑一根，压一根，挑一根，压一根。这样放上来，然后使剩一部分两端都差不多长，两个头子一样长啊，你可以这样比一下，这样摆好。第二根呢就是压的挑的和第一根相反就行了，压一挑一的话，把压的挑起来，挑的压下去就可以。第三根呢压的挑的和第二根相反，第四根又和第三根相反，以此类推，还有5根大家自己加上去，然后长短呢就对照第一根这里来挑就可以了。7根100米长的横条加完之后，来拉一下竖条，用横条加的时候就拉过来，也是这样找到两个头子，这样比一下长短，就是使两端剩余的部分一样长，然后后面的就根据这根来拉。全部拉好之后，如果中间有缝隙了，就是我们拉了之后它会松动嘛，那你要找到横条还有竖条最中心的那一根，其他的就依据中心的那一根往中间这样攒，这样攒让它没有缝隙啊，一直攒到没有缝隙，调整一下，调整的差不多呢，我们用夹子把四周固定，避免编高度方向的时候它松动。现在包包底部就完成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编包包的高度方向。用到的这个带子是100厘米长的，颜色大家可以随意搭配，我这里是黑色的7根，白色的6根，也是用压一挑一的方式加上去。加的时候我们是从长的这两面开始啊，不要从宽的这两面开始就行了，也是压一挑一的方式。这里呢不从最顶部开始啊，从这个过来几格，随便你过来多少，这样子，然后留上一小节，留上个10厘米左右，这样留出来，然后还是压一挑一的方式。然后这里是一个面一个面的编，所以我们编到这里就停止了，不用再往这里编下来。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再加入一根黑色。这里加了几根之后啊，如果松你还是这样一根一根的这样弄一下，把它卡紧，让它中间没有缝隙，然后都是压一挑一的方式，大家自己把总的有13根黑色加白色，自己把全部都用压一挑一的方式加上去。13根都加上去后是这个样子，这里呢我是先白色后黑色，最后就会在这里剩下了2根黑色。接下来我们把这里往回穿一下，再来编第二面，这样穿一下呢，待会拉的时候就不会把它拉出去了，全部都往回穿一下。回穿之后我们可以来编第二个面了，其实也就是压一挑一编过来，直接把它这样拿起来就可以，然后直接你看压一挑一编过来就可以啊，也是编过来把它拉紧。
编几根之后呢就拉一拉，然后第二个面到第三个面，第三个面到第四个面也是这样，直接压一挑一编过去就行了，只是我们需要一个面一个面的编，把它这样拉一下啊，编几根。第二个面编好后来编第三个面也是一样的，直接压一挑一编过来就可以。三个面编好后来编第四个面，第四个面这里呢我们编织过去可以把它编到第一个面那里了，第一个面刚才还剩着几根，直接这样编过去啊，编到这里过来呢，这里就是第一面，然后把这里可以拉开了，然后我们使这两个头子重合，还是压一挑一的方式编过来。好，这里呢你可以一个头子给它在里面，一个在外面，这样让它重合，重合后你还可以再根据它的痕迹这样穿穿一下，它会更稳固一些。还是不稳呢，我们用夹子夹着固定住一下。好，剩下的都是这样的做法，让它重合起来。这里改开，一个放朝里一个放朝外，让它重合，所有的呢都这样编上去，把它所有的都编完，全部头子都在这个面合好之后呢，我们来检查有没有缝隙啊。反正我们是秉着不放过一个缝隙的原则，只要有缝隙大家就拉，横条也拉，竖条也拉，竖条拉这里，然后我们如果横的缝隙还大的话，找到这个头子里面对应的那个里面呢录不出来啊。好，这样子两根一起拉它就比较紧了，拉好之后我们来藏这个头子，把这里剪掉一点，里面也是一样的做法，因为里面录不出来，然后拉好之后继续穿。穿到这个地方就是最后一格，下一格不够了啊，就在这个停住，我们比着这里的长短把它剪掉，然后把这个头子藏进去，里面的也是一样的做法，然后后面的也是一样的做法，大家自己去把它完成，就是先拉着这个头子，还有里面对应的找到它的头子，把它拉紧，拉紧之后把两个头子都藏起来，全部都这样去完成。横方向的头子藏好之后我们来收尾，因为后面要穿花，这个收尾呢我们需要收两层，也就是要放上两根打包带，一根一根的来放，这个打包带的长度呢大家自己绕它的周长一圈多出来5到10厘米就可以了，最后量下来呢是85厘米的两根，我们把它放在这里啊，先把它这样放上来，放上来大家看啊，这里有一根呢是在外，有一根是在里，我们先收在里的这根嘛，这样放上来，先把在里面的这根穿下来，然后这根先不滚，又是下一根，下一根就是这样子在里面的那一根，在里面的呢可以往外收，可以往外收的那一根，可以往外收的那一根穿下来。好，一圈的都这样把它弄掉，头子呢直接连起合起来就可以了，一圈的把它弄掉，一圈的穿好之后再加入另外这一根，也是把它放在这里，加入之后呢就把这一根直接穿下来就可以了，就是把还没有穿的这些，还没有穿的原本应该朝里收的这些啊，再加入一根呢它就可以朝外收了，然后从这里啊这个地方看到没，穿下来，穿之前呢拉一拉，刚才的穿之前我们要拉一拉啊，如果它有缝隙的话可以把它拉紧一点，好，就这样穿下来就行了，一圈的穿下来也是一圈的把它做完，这样穿下来，这样一圈的弄好之后，
这些的头纵还是要把它藏起来啊，也是一样的，继续往下穿，穿了把多余的剪掉就行了。好，继续往下穿，来我示范一根啊，往下穿。好，它能穿到这里啊，看，然后比着把它剪掉，藏进去就可以了，所有的都这样弄好。头子一圈的藏好之后是这个样子，这下呢包包等于就完成了，这样子的一个，就这样子，我们上上提手也可以，这样子也挺好看的，这样子呢素一点，如果大家喜欢这样素的话，就这样子把提手装上就可以了，这个包就完成了。如果还想要点花样的话，我们就来穿花。穿花呢，我们先横着这样穿，横着穿的时候，大家这个条的长度也是直接量它的周长，量下来应该是85或者90厘米这个区间吧，我的是90厘米的，反正就是比它周长长个4-5厘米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除了第一根不穿，其他的都穿，黑色的穿黑色的，白色的穿白色的，这里黑色的一共有6根，白色的也是有6根，除去这根啊，那就是一样需要3根，因为我们这个打包袋是要把它裁成2半的，就是穿的时候只要1半啊，自己用剪刀把1根打包袋剪成2条，或者用手撕也可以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来穿，就是直接跟着这根的痕迹穿上去就行了啊，然后这样穿，这个呢有一点点费时间，就这样把它穿上去，尽量的放在中间位置，这样子穿一圈，两个头子给它连接起来就可以了，连接起来藏起。然后白色的呢我们就穿白色啊，就这样穿，从这根开始一直下面的，把这个横条穿到这里，所有的都穿完。穿到两个头子相遇后，也是把这个头子藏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你看我继续穿，这里多余的可以剪掉一点，然后往这里放进去，把它藏起来。这个我们再穿上1到2个，多余的也是给它这样剪了藏起来就行了。所有的呢都可以这样处理。好，把它藏起来。白色的也是一样的处理方式。正横着一条一条的穿完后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我们来穿竖的花朵。竖的花朵呢，用到的是1半的1半啊。这个条就是我们把它，你看这样子，这样子对折呢，它是一半，用剪刀剪一下，撕开，再拿撕开的，再对折，用剪刀剪一下，各自去分啊。这个呢，如果有分条器的话，用分条器分，这样撕下来它总是会有一些毛毛的啊，看这里总是有一些毛毛的，我的这个就是毛毛的，我待会儿要把它弄掉。接下来我们来穿竖的花纹，刚才为了测这个竖花纹的长度，我已经穿了4根了，那我们接着从这面开始嘛。好，就把这一根从这里第一个这里穿上来，然后两端拉齐，拉齐之后交叉，从这个这里穿下去。我们穿的时候呢，就是挑刚才一半的那种横着放上去的那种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子，然后就一个一个的斜穿着下去，朝两边一直穿到底部。这里呢颜色呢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啊，你可以一根黑色一根白色，也可以全部黑色全部白色，我这里是全部白色，如果你喜欢别的颜色你也可以放上来啊，这个都可以的。好，就这样斜着呢，找这种穿，找这种穿，斜着一个一个的穿下去，穿到底部那里就可以了，底部收个尾。还有这个横条这里啊，这个横条这里你可以白色的放黑色上面，黑色的放白色上面，就是交叉一下，刚才我是白色的在白色上面，黑色在黑色上面，你交叉一下呢，它的花纹又不一样了，又会出新的形式了。就黑白两种颜色，就这种穿法，我们弄一下这个根素也可以弄出很多种花样来啊，这里大家可以大胆的去创新。好，一直穿到底部。另外一边一样的穿法，所有的都是这样子的。好，这种有交叉的可以给它交叉，它就形成一个花纹了，看到没有，这里又有交叉。
然后这里又有交叉。好，穿到这个底部呢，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直接这样再穿一个斜下来，把它剪掉，就是把它头子藏在这里啊，和之前收头子藏法一样。你怕它不稳，你可以这样扭一下，就是给它这样又弄下来，这样呢它就稳了。弄下来我们再多穿几个，你也可以穿一个之后再扭一下再穿，这样子啊，穿下来，然后你可以再扭一次再穿，然后把它剪掉就行了啊。所有的都这样弄，然后一圈的把它弄完就可以了。从这里一直穿啊，穿两边穿，把一圈的这种细细的条穿完之后，多余的部分呢在这里收尾剪掉，这个包包就完成了。它形成的花纹是这样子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样子的。由于我这个打包袋是没有用分条器直接手撕的，它会撕出来一些毛毛的啊，毛毛的细细小小的这种须须，可以用夹剪处理一下。如果是用手撕的话，你直接用分割器的话就没有这种毛毛的东西了，把它剪一下。好，现在这个包包呢是这样子一个，底是这样，这里的是这样子的花纹，侧面、正面、背面都是这样的花纹，然后里面是这样子的形状。现在包包完成了，就差一个提手了。提手呢，我们编一个简单的四股辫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四股辫也是裁这个打包袋，你可以一样裁一根，然后再把它分成两根，就是总的一根这种提手只需要两根打包袋，我们两根把它裁成四根来编。这个四股辫的教程呢说过很多次，具体的大家可以去看3月31号、4月4号、4月30号，还有后面也发过，大家自己去看我以前的视频啊，就不再多说了，把它编好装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提手呢，大家想要多长就裁多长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录制视频不易，觉得内容有用的话，评论、点赞、关注、转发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